洗衣机是否会给衣物带来二次污染？技术人员将带你找寻洗衣机内细菌的藏身之处。这里是原来如此实验室，我是盛春，我是观众联络员段毅。生活中那些司空见惯而又难以解答的问题，在这儿为您求证，为您解答。好奇心是人类的天性，保持你的好奇心，天天都有精彩。哎，我问你，用洗衣机洗衣服会把衣服弄脏，你说有没有这种可能？这好像不是生活常识啊。按理说，这洗衣机洗衣服目的就是为了把衣服洗干净。不过这事儿要从你嘴里说出来啊，没准是咱们观众提出的问题，对不对？哎，你真觉得不可思议了吧？这个问题啊，还确实是观众的来信。这是来自湖北武汉的张丽观众，他来信说啊，用洗衣机洗衣服会把衣服给再次污染了。再次污染？那这是什么东西污染的呢？哎，你别猜了，人家说的是细菌。有没有可能？如果有可能，这细菌是从哪儿来的呢？这样，咱们先听听大伙儿对这个问题是怎么看的。洗衣机真的会让衣物二次污染吗？感觉洗衣服不会越洗脏吗？脏肯定是会脏，因为本身脏衣服洗干净了，脏的东西肯定会都留在洗衣机里面。涡轮里面会有一些脏东西啊，怎么样？但是自己也没有实际看到过。感觉这里面的那个比较潮湿嘛，可能会引起那种就是那个内壁上有很多的那个脏的东西，然后看过以后，那真的是很后怕的，就觉得哇，原来洗衣服会越洗越脏。未搜集到的百姓观点可以汇总为：一、洗衣机洗衣服不会越洗越脏；二、洗衣机看着脏，但不清楚是否会造成污染；三、洗衣机洗衣服会越洗越脏。在观众的答案当中啊，最不可思议的是，居然有人认为洗衣机很脏。我倒觉得这洗衣机啊，应该是家电里最干净的。如果这仅仅是一种表面现象，这个细菌啊，用咱的肉眼可是看不见的。哎，你这句话我能不能这么理解？就是说，这洗衣机里到底有没有细菌，你也不确定，除非是用实验来验证一下。在上海嘉化的实验室内，实验人员选取一台使用了10几年的洗衣机来做这个实验。实验人员先接了一些自来水，准备检测自来水中的菌群含量。然后实验人员又将洗衣机注满水后，不放任何物品空气，看看经过洗衣机洗涤后的水中细菌数跟自来水中的细菌数是否不同。大约过了15分钟，洗衣程序完成。实验人员从洗衣机内取出一些水样，准备化验。他们先从样本中吸取了部分水样，然后又将这些水样放入培养皿中，再倒入一些培养基进行混合，最后把这些培养皿放入恒温培养箱中进行菌群培养。24个小时后，实验结果显示为自来水中自然菌平均数量为每平方厘米0个。经过洗衣机运转后的水中菌群数为每平方厘米775个。经过洗衣机运转后的水中细菌数量比自来水中多了775个。我一直在关注这台洗衣机，这看起来啊，年头好像不短了。那这些检测出来的细菌是洗衣机里的？目前的实验结果，这答案只能是这个。因为我观察了一下那个洗衣机的内桶啊，非常的干净啊，而且这内桶它都是和清水啊、洗衣粉经常接触的，怎么会脏呢？这个细菌啊，用我们常规的洗涤方法，注意啊，是常规的洗涤方法，能不能够被消除和杀灭呢？
当我们用洗衣机洗衣服时，衣服上的细菌就会随着水流进入到洗衣机内部。而洗衣粉中的洗涤活性成分是一种被称为表面活性剂的物质，它的主要作用是减弱污渍和衣服之间的附着力，在洗涤水流的作用下，使污渍脱离衣物，从而达到洗净衣物的目的。但是它却不能将衣物上的细菌全部杀灭。清水、洗衣粉、洗涤剂是无法杀灭细菌的，对不对？对啊，没问题。因为这个……哎，先别说这个，那些没有被杀死的细菌会继续的滋生和繁殖，是不是？对啊，也没问题。那这细菌它到底在哪儿繁殖呢？那一尘不染的内桶应该不是细菌喜欢的环境啊。你问完了没？完了。我先不回答你，先看实验。我们首先跟随技术人员来到位于上海市长宁区贺小姐的家里。贺小姐家的洗衣机是一台滚筒式洗衣机，才使用了3-4年，还比较新，并且贺小姐家的洗衣机放在阳台上，通风情况较好。现在技术人员将贺小姐家的洗衣机的密封圈打开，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密封圈里面含有一些脏的东西。随后，我们又跟随技术人员来到位于上海市长宁区的郭阿姨家。郭阿姨家的洗衣机是一台用了10年的双缸洗衣机。虽然洗衣机内壁上过滤盒的盖子已经没有了，但是我们还可以看到这个过滤盒里存有一些污物。最后，我们来到位于上海市普陀区的袁阿姨家。袁阿姨家里有一台用了10多年的波轮式洗衣机。袁阿姨家的洗衣机几乎每天都在用，并且袁阿姨每天使用洗衣机后都要将它擦拭干净。现在技术人员将洗衣机内的过滤带取下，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洗衣机的过滤带中存有一些污物，里面稍微有一点脏东西，不是很多，都有一点点脏。我们看到这个洗衣机这个内桶挺干净的，那么我们等一下把它拆开来，因为洗衣机里面有个夹层，我们叫做洗衣机槽，我们看看这个洗衣机槽里面的一个卫生状况。技术人员又找到了家电维修人员，准备将袁阿姨家的洗衣机打开，看看洗衣机内桶的外壁上是否存在有很多的污物。好脏啊！继续拆下去，会暴露出更大面积的一个洗衣机槽。由于袁阿姨家的洗衣机使用的时间较久，固定洗衣机内桶的螺丝已经锈死了，因此拆卸起来比较费劲儿。大约过了20分钟，洗衣机的内桶终于被取了出来。来手，来翻过来吧。不要翻新啊！不要翻新啊！啊，怎么这么脏啊？这个就是洗衣机槽藏污纳垢的地方。那么洗衣机，因为我们通常洗衣服这里面阴暗潮湿，所以说会有很多污垢，很多微生物在里面生长繁殖。技术人员用消毒棉签在洗衣机内桶的外壁上提取了一些样本，准备带回实验室进行化验，看看袁阿姨家洗衣机内桶的外壁上的这些污物究竟含有怎样的菌群，它们的数量又是多少？你看这些地方细菌会不会喜欢呢？不是，清水也经常洗刷那个地方呀。这个跟这个洗衣机的工作方式有关。这样，你还是先去看看模型。滚筒的外壁怎么会有那么多脏东西呢？还是不是洗衣机有问题？我这台透明的洗衣机虽然外形比较粗糙，但是绝对没有问题。它内桶的外壁也能沾上脏东西吗？你看，盖打开，这个呀就是洗衣机的内桶，外面这一层呢就是它的外壁。现在你可看好了啊，我呀特意弄脏了一只袜子。这点上这些脏东西呢，实际上是一些泡沫。
任何纺织品啊，只要在这个洗衣机里用水一冲，就会有很多纤维啊掉下来混在水里面。现在啊，我就把这个袜子呢放到洗衣机里面。现在我就开始转，这个袜子里面的脏东西还有上面的纤维啊，就被冲到了水里面。在洗衣机搅动的过程当中啊，它们就都被揉到外面来了。特别是这个环节，甩干。然后现在为了让你看得更清楚一点，我往里面倒更多的纤维和脏东西。你看，这个内桶的外壁上啊，也沾了很多纤维和污垢。离心力啊，让这些纤维牢牢地粘在了桶壁上。这内桶的内壁啊，我们一般都会擦拭和清洗，而这外壁呢，我们可就够不着了。所以啊，这些东西它全都聚集在了这些外壁。现在我再让你看一下这个细菌是怎么跑到洗干净的袜子上面的。哎，你跳的倒是挺快啊！这细菌是怎么样在这些污垢和纤维上滋生的？你还没说呢。细菌，盛川，什么情况？你们先看看实验的结果。技术人员将原阿姨家波轮式洗衣机内所取的样本带回到了实验室。经过了72个小时的菌群培养，现在已经能够很清楚看到细菌和霉菌都明显增多了。化验结果显示为原阿姨家洗衣机内桶外壁上的细菌总数为每平方厘米3110个，霉菌为每平方厘米800个。细菌啊，就是从上面这些小洞洞里面接着跑回到衣服上面。真正细菌滋生的环节呢，就是在这次洗完衣服之后到下次洗衣服之前，在这样一个阴暗潮湿的环境当中，这滚筒外壁啊沾上的这些纤维啊，还有这些污垢啊，就成了细菌滋生的温床了。这回啊，我把这些泡沫，外壁上的泡沫当成细菌。接下来啊，我把一只干净的袜子放进去。现在呢，我又开始洗衣服了。我用这个吹风机的风来代表水流，看看。现在呢，这个袜子呀已经洗完了，我们把它拿出来看看它现在成什么样了。哇，上回洗衣服留下来的细菌，还有它的子孙后代们都回来了。哎，他做的对吗？我看看啊，还可以。随着这个洗衣机的反复使用啊，这些细菌呢会不断的积累哈，而且这里面呢会出现很多影响我们健康的家伙。技术人员又对这些菌群进行了2至3个月的增菌培养和分离鉴定。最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些菌群中含有霉菌，它们可以引起我们的皮肤、皮下甚至全身感染。金黄色葡萄球菌可以导致皮肤或器官的多种感染，如肺炎、中耳炎等。白色念珠菌它可以引起呼吸道、肠道等感染。玉脓杆菌它容易引起呼吸道感染、尿路感染及肠炎等。洗衣机里确实是存在再次污染衣物的条件。这细菌啊导致我们生病啊，也许是一种巧合，但恰恰是平时生活当中啊我们忽略了一些小的细节，俗话说叫不拘小节，才让我们的感染了细菌，导致生病。其实我们生活的环境中本身就存在大量的细菌，细菌是大自然物质循环的主要参与者。细菌在代谢过程中，不同的菌可产生不同的代谢产物，有些代谢产物对人体有害，有些代谢产物却对人体有利。而那些能够带给我们各种疾病的，一般属于致病菌，它们对我们的健康的威胁主要取决于它们是否可以大量繁殖，而它们的繁殖又受到温度和湿度等条件的限制。它们都非常喜欢阴暗潮湿的环境，比如在我国的南方，
尤其是在雨季，那么来自衣服上的细菌就会大量滋生，这样就会导致我们的各种疾病。湖北武汉的张丽观众询问洗衣机是否存在二次污染的问题。关于这一点呢，答案是肯定的。洗衣机在清洗衣物的过程中，可能会受到衣物本身所携带的这些微生物的污染，所以呢，这种污染呢，有人就把它叫做二次污染。当然，这些污染的微生物种类应该是很多的，只要是我们衣服上面可能沾染了的微生物，都可能污染我们的这些洗衣机。这个洗衣机呢，当然因为受到污染了以后，污染了这些病原微生物，它可能就会导致相应的这些疾病。哎，我再补充一点啊，在那种桑拿天，尤其是连续阴天的时候啊，有一些它有那种烘干功能，这时候啊，这个功能就能派上用场了。哎，补充的不错啊。但是啊，这个洗衣机的滚筒外壁还有一些擦不到的地方，依然是有隐患的。哎，对了，那这一点呢，其实我们还是有办法的，只要您注意关注我们的节目，您就会发现生活中的那点事儿啊，原来如此。原来如此。洗衣机在清洗我们衣物的同时，也会将洗衣机内的细菌传给衣物，从而导致我们的各种疾病。技术人员通过对洗衣机内细菌的实验，告诉人们如何正确清洁洗衣机，减少洗衣机带给衣物的二次污染。如何清洁洗衣机？原来如此，敬请收看。